在非洲啊，这个天气简直是太热了，弄得人啊心浮气躁的，整个人都不好了。It's too much hot here. Not much. Not much. Yeah, maybe only you. 啊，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就还得说两句什么呢？就是可能人与人也是不一样。你像我啊，就不动还好，只要是一动的话，那一身汗，现在就已经在出汗了。完了，那个人就跟刚洗完澡似的，就非常的难受，知道吧？但是你像他们啊，就可以一滴汗都不出啊，可能也是身体适应了，是咋的 Maybe your body's not okay. ？My body not okay. Yeah. What? 你看到这儿，可能有朋友就该说了，那么热，你不会开空调吗？当时啊，搬进来的时候，这个房东还真给安空调了，而且这个空调还是什么呢？你看，是咱们的海信。但是啊，他忽略了那么大的一个客厅，你看，那么大一个客厅，然后包括这都是4敞大开的，这边还直接上2楼了，那么大，结果呢，他安了一个我估计都是最小尺寸的空调了，开了就等于没开，开了也一点用都没有。最近我经常在这个屋子里面工作，就热的呀，一弄就是一身汗。然后我们就商量啥呢？把那个客厅那个小空调啊挪到这个屋子里来，就there啊。完了跟那个房东也是沟通了一下，还可以，挺通情达理的。虽然一开始给我们拒绝了，但是后来说吧说好了，说可以。完了那个 you find the people 啊，就 move at the people 啊 call him come here。OK， 找人，然后过来，咱们就实施这个拆卸安装一下子。Okay. 80,000. Yeah. How long time he can take to here? 20 minutes. 20 minutes. Okay. Whose shoes? 啊 Mine. Why you put here? 啊，笑什么？拿走啊！真的是，这个也拿走。去，拿走。他们说这个20分钟啊，你至少要乘个3、4倍去听。这家伙1个来小时，终于是来了。不过还挺专业啊，这扛着这大梯子，啊，还2个人，这还哎呦，还整个煤气罐。啊，3步给他们开的门，老刘接一下。you tell them this one move to this room, OK？展示一下 I think maybe check this room first 啊，就 take off that one and move 来摁就然后挪到这个小屋里，得让他看一下有没有足够的安装条件呀。阿爸说吞的阿爸吞的撒哇就行，就怕不撒哇。他们来了之后，先把这个空调开开了，测试一下空调。结果你看，这里面还藏了一个小动物啊，这个小动物也怕热呀，直接钻空调里面去了。这一会儿功夫没见啊，这都给卸下来了。然后我发现这个空调后面还给藏了一个鸟窝，这把人家家给破坏了呀。可以，他们还是很专业的啊。这个就是问一下，安到这个下面它有没有什么电路啊什么的，怕这个把这个电弄坏。现在这个空调内机啊已经拆下来了，完了他们在这边啊是测试一下还是咋地的，然后直接就把这个空调安到这个位置上去。你听这是什么声音？这个是舒适的声音，这个是凉爽的声音啊！现在这个空调内机已经安好了，然后他们在这儿再操作一下空调外机啊！快了！妈，我都感觉到幸福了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啊！遥控器 ，Are you ready? Yes. 终于有空调了啊！终于在这个屋能用空调了。哇，哎呀，很凉爽。咱们这个海信给力啊，把丽丽啊。Yes.
哎，你这个太假了，太假了。完了，他们在这外面还给这个空调外机整个那什么氟利昂吧，冲冲氟应该是。啊，哎，这回可以了。这个屋子呀，刚才又是打眼儿，又是干嘛的，弄得齁脏啊。也没跟老衲说，自个儿就过去拿抹布擦一擦。老衲行，我跟你讲，你看还装听不见。然后那个老六，那个 money 就给他们吧，一共是空调拆卸加安装，一共是8万，核算咱们钱是240。然后2个空调的冲佛是5万，核算150。啊，这价格也不知道是贵了还是便宜的。这空调外机。哎，把钱给他。啊，三台。哎呀，楼下那个已经弄好了，现在到我屋里再给这个空调是冲个氟。他们刚才你看拎着这个煤气罐在这儿，哎，冲那个氟利昂。哦，哎 ，You said not much hot 吗？还是空调得劲儿哈。I'll come and sleep here. 哎 ，No way！ 你快出去，Go out！ 什么玩意儿？ Come tonight.